大家好，我是赵亮明，美猴王出世。传说中，在很古很古的时候，大海中有一座美丽的花果山。花果山的山顶上有一块很大很大的石头，那块石头的周围长满了绿草和鲜花。有一天，只听见"砰"的一声巨响，那块石头突然裂开了，从里面跳出一只石猴。母校。伟大的母校，您是春天的太阳，慢慢升起，让我们有了温暖。我们被您感动，我们因您而骄傲。您是翅膀，带我们在知识的太空翱翔。您是水，悄悄流进我们身体里。您是风，把我们吹走，让我们拥有美好的明天。